业了。那在这段时间呢，你们从海格社幼儿园，有的从幼幼班开始，有的从小班开始，有的从中班开始。那你们呢，在这一段时间呢，陪着老师，还有大家，各位老师，还有各位小朋友呢，都很开心。那也希望哦，有家长们特别为毕业生准备了非常美丽的一个花束哦，对，哇！叫他说什么？谢谢谁？